这个 F18 就是前一阵最夯的，有没有 F18、哦、各位有注意到这新闻了哈、哦、这个包括真人节目都有在讲 F18、欸、他飞下来的时候说疑似故障要迫降在机场，台南机场，他从南部屏东那边上来，如果是紧急的话他会直接降落屏东还是就近的，不可能在选台南，为什么？你屏东过来还有个高雄小港，小港是军用两机，哎、欸，两个军用军机，哎、欸，军民两用的机场。那、啊、为什么他不选？他选台南？好、哦，各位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新闻？他后面有在争论节目在讨论这个问题啊、哦。而且他讲了、哦，下来以后，这个是什么？哎、欸，东升的关键报告，那哎、欸，关键时刻那个节目，美军划定范围，美军他飞机一来，美军在划定界限，你们台湾的军方不得靠近。我妹婿他是空军军官了，我就问他，他在花莲问他，他说对啊，飞机下来后全部美军封锁啊，我们台湾的军官没有人可以靠近啊，哎、欸，足奇怪诶。这个土地是中华民国还是台湾的就好啊？那为什么你美国飞机来什么？那、欸、我们却台湾的军方不得靠近？欸、这问到位呢？我是让你解放或怎么样？讲白点，军机来讲，它是战斗打仗用的。你就算要有出事情，对不起，我们没有人到救援。为什么？除了我们有同盟，有公哦，像美日同盟或者哎韩、欸、国他们有那个跟美国有同盟才可以下来以外。你飞机你要掉下来一起拎到台机，为什么？那是打仗用的，哦、跟民航机不一样，民航机在发生任何状况的时候，它要迫降，你机场就近的一定要让它迫降，因为这是人道救援，军机不可能，哦、军机不可能让它迫降，你自己想的，你自己想办法，对，啊，为什么下来以后 AIT 接管 AIT 是那个美国在台协会，他马上进来控制。然后迫降说引擎，如果真的迫降有出事情，他一定是修理完马上要飞走，停两天，还去台南吃小吃，喝珍珠奶茶，哎，那个飞机那个西哎那个运输机来的时候，再把那东西推进去，有没有修你们也不知道，为什么？那全部美军在控制，台湾军方不得靠近，这是事实啊！哎呀，关键时刻，哎，关键时刻啊，有在讲，哎呀。很明显，这块土地是美国军事占领。中国一天到晚讲台湾是他的，有没有？台湾是中华、欸、中国的，有没有？他有哪一台飞机敢飞过来？有哪一台军机就好了？有哪一台军机飞过来？没有啊。哪公喜欢我就直接飞过来就好了啊，对不对？这很明显，这问到位嘛，一直喊，一直喊，一直喊，喊到现在，结果这个美国飞下来的时候，他就发表。在美国他就有发表，说、欸、中国你看得懂吗？哎呀，然后中国就发表一个中国三个公报，没有？哎呀，他又发表这个，他没有讲什么话、啊，哎呀，啊，你们没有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这个？啊，美国的华盛顿邮报他就有讲，美国海军陆战队登陆台湾，哎呀，都是在这关键报告里面他有讲到这些，美国海军陆战队登陆台湾。那、啊、中国一天到晚讲是他的，他不敢过来，哎呀，他只敢偷偷摸摸的，就像刚讲的，哎、欸，问讲鬼来，掐鬼来，饭店是他们的，餐厅是他们的，什么都他们的。讲到这个，年轻人真的有个担忧啊，再让中华民国继续管下去，学贷就好了，现在几乎没有，哎、欸，都有学贷的，对不对？哎、欸，一个国家让学。欸、借钱给学生去读书，然后毕业后开始负债，那什么意思？不是义务呢？应该义务的话，你是国家要给他上课呢，对不对？我们是义务的，哎、欸、没有，哎、欸，政府照顾我们是义务的、啊，对不对？反而他借钱给你们，然后一毕业开始负债，然后你们每天就在为了要还钱，一毕业就开始负债还钱，你就没有心思去了解这台湾国际地位，也不会去管理，哎、欸。也不没插政治啊，也不会去管政府做什么，就随便他上下其手，随便他搞。啊，你们说啊，无多啊，就是安尼啊，咱政府就是安尼啊，哎呀、啊，所以你们要很了解
中国的中国中华民国的手段，哎呀，现在他的人慢慢的一直释放过来，学生也很多。你现在去坐坐高铁或者是捷运，你去你为我最近有坐过一次，一个啊，两位怎么全部都是超中国口音的那个学生？你们可以去试看看，很多哦，哎呀，然后哎，学生啦、啊，然后上班的人也是中国籍的，有那个口音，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注意？你们现在如果常去旅游，你可以去注意到，事实是这样。卡扎嘎博哈，以前还没有这些，哎呀，嗯，哎，小蔡，麻烦一下，一个中国政策。给各位看一个影片哈，这个是去年四月份、五月份从美国发出来的，在网络上。那我们有同心把它翻译过来，这是原文是英文版。Many professors, researchers, think tank scholars, academics, and even members of Congress are confused about the subject of China.Some people who profess to have thorough knowledge of this entire matter are quite vehement in claiming that there are two Chinas. We are forced to ask, why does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insist on saying that there is only one China? Let's go back to the year of 2004, testifying before the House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Committee on April 21st, 2004,Assistant Secretary of State for East Asian and Pacific Affairs, James Kelly, was asked to explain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for the One China policy. He was unable to do so. Unfortunately, from 2004 to the present, no U.S. State Department officials have offered any further detailed remarks on this important issue. This is very puzzling to many people. In fact,The U.S. executive branch's insistence on one China can only be explained by reference to a branch of international law, which is largely unknown to most civilians. That is, the laws of war and their subset, the laws of occupation. With no knowledge of this branch of law, most persons assume that the dispute over two Chinas arose due to the Chinese Civil War of the 1940s. However,This conceptualization of the subject is in error. More accurately, the Taiwan question must be understood as an issue left over from World War II in the Pacific. Looking back at the history of World War II, many of the so-called China experts seem to acquiesce to the idea that Chiang Kai-shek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could define the significance of the October 25th, 1945 Japanese surrender ceremonies in Taiwan any way he wanted. At those ceremonies, CKS military officers sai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Taiwan now belonged to China and proclaimed Taiwan Retrocession Day. Under the laws of war, however, which include the Geneva Conventions,Hague Conventions, and other established international precedent, such an explanation is impossible. The surrender ceremonies only mark the beginning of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The conqueror has the right and indeed the obligation to conduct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conquered territory, to delineate any transfer of territorial sovereignty, a formal peace treaty is necessary.All military attacks, or at least 99.5% against Taiwan in the World War II period, were made by U.S. military forces. But General MacArthur delegated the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occupation to the Chinese nationalists under CKS. Japanese sovereignty continued after October 1945.Since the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did not come into effect until April 28, 1952. Notably, the SFPT designates the USA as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With the above information, we can quickly make three important observations. First, beginning October 25, 1945,The ROC was only exercising delegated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Second, in December 1949, when the ROC moved its central government to occupied Taiwan, it was moving outside of Chinese national territory. Third, with the coming into force of the peace treaty in 1952, the Allies have disbanded. However, the United States, i.e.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has assented tacitly or otherwise to pre-existing arrangements for continuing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In other words, the ROC is serving as a proxy occupation force for the USA, in addition to maintaining its status as a government in exile. At this point, two questions may be asked. Number one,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ROC? Number two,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PRC? In fact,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has never recognized the forcible incorporation of Taiwan into the territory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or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Hence, the answer to these two questions should be very clear. Relevant documentation is as follows. Taiwan is not part of the ROC. In the case of Shung versus Rogers, D.C. Circuit, October 6, 1959, quoting from official pronouncements of the Department of State, the judges held that the provisional capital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has been at Taipei, Taiwan since December 1949. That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exercises authority over the islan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Formosa has not been transferred to China, and that Formosa is not a part of China as a country, at least not as yet, and not until and unless appropriate treaties are hereafter entered into. Formosa may be said to be a territory or an area occupied and administered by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but it is not officially recognized as being a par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Taiwan is not part of the PRC. In the Congressional Research Service report, China-Taiwan, Evolution of the One China Policy, dated July 9, 2007, the following points were made. 1. The United States did not explicitly state the sovereign status of Taiwan in the three U.S. PRC joint communiques of 1972, 1979, and 1982. 2. The United States acknowledged the One China position of both sides of the Taiwan Strait. 3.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he PRC's sovereignty over Taiwan. 4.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aiwan as a sovereign country. And 5. U.S. policy has considered Taiwan's status as undetermined. In conclusion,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founded October 1, 1949 in Beijing, is the sole legitimate government of China. Taiwan does not belong to China, nor is it an independent entity. Taiwan is an occupied territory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Does this mean that Taiwan belongs to the United States? The answer is no. Taiwan's legal status is a type of quasi-USA trusteeship under military government within the U.S. insular law framework. Hopefully, U.S. executive branch officials can be more precise in explaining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behind the One China policy in the near future.
好，谢谢。好，刚各位清楚吗？全世界就一个中国而已，没有，我们不是中华民国，也不是中国的。这个影片去年的五月份发表在那个网络上面，他好像发表五篇六篇吧，好几篇。然后我们就以一个中国政策放给大家知道，主要是让大家知道全世界就一个中国，没有中华民国。哎呀，各位讲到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哎呀，可以问看看。像你们出去，像你们上完这课啊，你们出去以后要怎么去跟人家讲？有没有副总？哎，被打枪。哎，要推广法理，有时候靠一些讲话的技巧啦，而且要很清楚啦。要不然伊若讲一句，你要吐一，你若讲一句，伊吐一句，你若怎样方吐到倒去啊？对不？哎呀，这个像你们有买新台湾论吗？有哈。你回去看看完以后，你们再去看怎么去先了解，了解深入，你才有办法去讲。哎呀，我们现在强调就是一定要把中华民国赶离台湾。谬长的方法，它就是就像找律师，就像我跟你有争执，我不爱喊你啰嗦，啊，我直接找律师，你喊我律师讲，好，我们请律师来告，哎，请讲。哎，一定要走这个政，哎，不是中国人，这个政权一定要走，哎，没，哎，我想国际上好，像这人权方面，这个要看他，如果他要留在台湾可以，就要申办我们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他就会有级别，你像我们这边现在有越南籍、中国籍、印尼籍、菲律宾籍的哈，他啊，没有，他要居留在这边 OK。但是他的身份证上，像我们是本土台湾人，是写 TW， 你们有申请过了，你去看级别，他写 class 写 TW， 啊，如果是中国籍，他写 CE， 好，哦，然后一半中国一半台湾的话，他可能 PTW， 我们有分级别，有分啊，但是这个福利，哎，这个不同了，你只要不是写 TW 的以外的，其他就是叫到底家人居民，哎，跟我们是公民。公民像美国有美国公民啊，哦，美国什么啊，哦，他有分，哎呀，是差在这里。以他们就要照以后，哎，比如说几年后，我们民政会以后会有制定，像比如说几年后，他就可以变更为。对，类似啊呢，哎，请讲。哎，对，哎，但是他为什么不给他承担了？他做的不好是怎样？要他？哎，好，讲到这里，依照国际战争法来讲，占领不得已转主权，流亡政府未使就地合法，这两点，流亡政府不能就地，一旦在这就对啊，一旦一百单也嘛是要离开。他已经换了一些规矩。哎。好，你将身边拿到做。嗯哼。不是，就算他在这边，他也一定要离开，不能就地合法变烂的进户对吧？如果，哦，中华民国要合法可以，我们有教，哎，部长有讲有一个合法途径，回去中国，等于南京把中国把现在中国政权拿掉换他们，一条等于南京他就回去了，哎。哎，流亡在这边，对，哎，啊，现在我们台湾人知道了，啊，秘书长已经把这个论述解出来了啊。看我们，哎呦，看我们台湾民政府，所以我们一直现在在邀约各位快点受训上课，因为当时我们告出来的时候，美国法院就说政权要交给我们，但是我黑长村只有秘书长一个人啊，没有人啊，而且讲白一点，哎，美国不敢交呢。你拿的身份证是中华民国身份证，中华民国啊！哦，讲到这里哈，我跟各位解释一下，很多人会讲，哎，不一定要给你民进户啊，民进党也可以啊。我跟你讲，不行，民进党是百分之百不行。第一个，他是中华民国体制下，他登记在那边，中华民国帮他成立的，你是中华民国民进党。还有第二个，
他们所有的民进党的成员，哈、哦，全部哎，党员全部拿的是中华民国身份证。你拿高虹一拍摄嘛是中华民国，哎，你了解不？你们知道这个逻辑哈？他们拿的身份证也是中华民国，啊，民进党要怎么接？可以，他全部来这边受训。所以现在台湾只有这边而已，是唯一真正的纯净寮咯，而且只有我们在上这个课。现在任何党派，只要他想要接这个政权，或者是他想要那个，他必须要跟我们来上我们的课，重新受这个法理洗礼，然后成我们的一个学员，哎，然后办我们的身份证。对，奔透哎，就像当时伊拉克民政府啊，美军轰炸伊拉克以后，军政府会在地成立他们当地的一个民政府，他会协助他，然后有一个模式出来后，他就会离开，军事不得拥有占领，啊、哦，军事不得拥有占领。美国也像他在这边已经嘛，我伊拉恢复占领的时候，他一段时间我们起来了稳定了，伊嘛爱离开，他就要离开，军政府也是要离开，哎。你说什么？美国军事占领，然后说我们已经形成了嘛？哎哎，对。他一离开的话，那我们归属是属于日本天皇的嘛？哎，日本皇，哎，我们土地是日本天皇，土地是伊的，但是我们自己台湾人自己管理，邦联 ，Commonwealth， 就像有的国家土地是一个女皇的，但是都是总理有没有？啊，效忠他而已，但是我们自己管理自己，安尼，哎呀。哦，你放心，这块土地哈，你知道有住台北的人吗？台北哈，那个内湖路金湖路100号，内湖金湖路100号，那个是亚太最大的军事指挥中心，你们有人知道吗？它上面是写 AIT， 对不？啊，你想 AIT 它是一个民间组织呢，啊，想要够部队底下，哎呀、啊，它是亚太哦，亚太包含到澳洲、印度那全部亚太哦，亚太地区最大的军事指挥中心在台湾喽。在台湾喽，哎呀，起码很多当兵他们也看到美军在部队里面了，所以刚刚有人问我说啊，你在当时我跟我讲很接近的啦。美国、啊、美国美军啊，美国学校也快盖好了啊，那个 AIT 有没有？就新的那一栋，亚太最大军事指挥中心在台北那一栋，10月31日，今年10月31日也要完工，正式完工，哎呀。请问，要接掌政权是要来这边上课吗？那接掌之后，那现有的公务人员，他们需不需要再来？要，一定要，因为你来这边上完课，等于说你重新认识台湾的地位跟法，认识台湾的法理地位，好、哦，你才有办法效忠。你就像你知道自己的身份的，他在是中华民国给你骗的呀。啊，如果你没，当然不是一下子马上全部上，因为我没有那么多位置啊，所以慢慢的。啊、如果不愿意上课，也不愿意办身份证，也可以，也可以哦。但是他一爱对中华民国等于给门妈做，因为伊是伊的公务人员，嘿。我们会缪长他们要脱亚入欧，就是会以欧美的方式慢慢会改革教育是最重要的，慢慢的可能会双语，因为以后我们都要用美语，美语一定要调它英译啊。所以我后盖都各位都忙着，像新加坡一样双语，都要双语，哎呀、啊，还有日文，哎呀、啊，哎呀、啊，会慢慢的会那个慢慢的会怎么讲会断不会慢慢的会怎么讲改革了改慢不会像全面改，因为有的没办法介绍。金茂，我们现在最重要就是快点搜寻人员找到，然后先接政权，有实权什么都可以做。很糟糕丢，哎呀，你放心，这个教育可能真的要教育到最后哈，可能要10年20年才会把改变。嗯，我知道，哎呀，对，没关系，那个教育是一个长久之计，那个一定会改，但是目前不可能马上大改，因为你现在你没办法要把它接上去嘛，哎呀，啊，你有的是读英文的、啊、什么的哈，你慢慢的来，哎。准备有我们有这些单位，但他们会去筹划，
就像我们现在有 中央有内阁什么省什么省哈，农林水产有关农业啊、农委啊，上面下面单位各都有，我们都有，他们会去想，他们去筹备。啊，我们现在就是一样继续，这边这个单位要继续找新人上课，哎呀、啊，那个都会有，哎，你放心，哎呀、啊，嗯，各位还没有什么问题？生活在这个台湾地区的所有的人民，嗯。不用不用，那我们不用，就像我们不是说党派爱选举爱人的，不用，我们只要把美国要求的人数达到就 OK 啊，哎呀，因为他为什么要四千名？当时老蒋他们过来的时候，当时台湾有600万人口，这600万人口，哎，当时他用1000名公务人员下去控制，哎，比如说哎，你就去做来内政部长，你就行政院，你就做这样，只要把头控制了，就控制啊，我们以后也是这样子。哎，对，讲，对讲，嗯。哎，比如讲官长，咱家就是郡守、郡守哈。郡守是日本时代叫是官长，即马官长的意思。郡守，啊，郡守对伊讲，接官长安尼，哎呀，啊，带恁的人几个单位去接，直接去接管，嗯。啊，嘿，啊，迄、那个，高雄市啥物，反正都把头换掉就对了。啊，下卡就你就得控制，员工暂时一定要正常，要不然，嘿嘿，啊，因为你下卡袂使话掉，他要办事啊，伊要办代志啊，你袂使装，因为我们人数不够啊，话掉，嘿，比如讲教育局长个话掉，什么叫弄话掉，讨论话掉，懂吗？哎，乡长就嘿，乡长要换了，对啊。哎，村长可能没有那么快了，因为那种基长的有无，乡长，哎呀，哎呀，你像以前有的年长一点哈，他遇到了校长、老师，也就唔捌理的，就是这种情形。但是我们没有那么素质，没有那么低了。如果老蒋那时候他们在接管的时候，反正就叫他去就去接吧，安尼会晓登，迄个盖章就好啊，对不？签名盖章就好啊，哎呀，所以各位你们一定要有信心，这个。民政府哈，这是国际法有这个民政府哦，就是你军事占领，你打败仗以后，这个地方政府美军有义务要在这边成立一个民政府，在地人，然后他帮你扶植，然后当你可以运作的时候，伊就离开啊。哎，最近的例子就是伊拉克，你可以去看伊拉克，嘿，哎呀。啊，什么？几乎都有啊，屏东空军基地也有啊，台东也有啊，花莲啊，清泉岗，哎呀，啊，训练了，但是你即马，伊即马是伫部队内底呢，哎呀，未来哦，爱看你参加什么单位吧，虽然有黑熊单位啊，咱家有黑熊部队，黑熊部队。黑熊部队，它属于管两个，一个是警卫，就是类似部队；一个就是警政，警察的，你管警察的，有两个，一个管军的，一个管警察的，系啊。支援役哈，系啊，在五桥哈，嘿嘿。这个方式哈。你说以后接管以后，会有美军训练哦？嗯，这个我就不敢讲了，因为以后接管以后，志愿役还会不会有？我不知道他是什么阶级，我不知道嘿。嗯。美国、日本。那是独立，独立是一个国家的时阵，你家己要买武器。哦，跟各位解释一下哈，以后我们这块土地是。全世界最强的两个国家在保护美国跟日本，因为日本天皇的土地啊，美国军事占领，所以未来都不用了，所以我们没有军火，我们没有军购，不用开几多千的。你像现在国民党不是在开几的买军火不？哎，买军火。哎呀，对呀，哎呀。
我们所以占领区的人哈、哦，没有税不多，哎呀，因为我们被占领，讲有好有坏啦，啊，那就可能占领，啊，那就属于区啊，那样被他照顾啊，哎呀，所以啊，他要照顾我们，我们战败啊，啊，你搞成扎个眉毛，你爱搞成照顾，啊，像叫你别来扎，还要赔偿掉，够一条子，即马坑底比较战后的重建基金，那个是从七十年前战后哈。老高金嘛，哎，一滴凹一滴凹，凹高金嘛，对，很多啊，对啊，所以那当我们接着那条，哎，等来，重建台湾怎样？请问，哎，台湾政府用我们的身份证，对，还有一个台湾国的身份证，那个是哦，那个就是什么啊？黄县级的、哦，我不晓得，就是还有一个，我知道，我告诉他们，你讲那个我看过，网络上有台湾什么台湾国身份证，那个好像是。有一个叫王宪吉的成立的台湾国，我不知道。台湾国，台湾国哎，啊，就只能当作那是台湾国哎，很多人以为我们是台湾国，所以啊，其实现在很多单位故意把我们混淆，台湾国、美国、台湾政府那些都是假的，全部都是假的哦。我们这张身份证100%是可以用的。我们屏东一个妹妹，她去美国，她住盐埔。也有可能啦，也有可能，也有可能，一条跳杆底，只要跟你有你的卡，和你卡办的呀，哎呀，要在里面制造分裂啊，哎呀，所以秘书长走这条路走到现在很不好走，哎呀，很坎坷啦。我们这个身份证，他那个妹妹好，她屏东盐埔人，然后三年前的。他很早的，他那需要是2000多号、3000多号的哈，就第两三千张。然后他去 AIT 办签证，他去美国啊，那个他直接拿这身份，因为秘书长有讲，这身份证100%可以用啊，他就年轻妹妹，他直接拿去给 AIT 那个面试官了、啊。那面试官一看到，收起来，这熟悉的哦，收起来哦，收起来。他说：“你给我2天时间查证，啊，就叫他先回去，也没有问是什么，就给他等呀。”一般人要去美国要办签证的哈，你要去 AIT， 他审核过啊，会使袂使啊，跨越免税，鬼才会使买机票哦，你不要啥先去买机票再去签，是这样子哦，他就马上拿回来啊，那个妹妹就回家了，回家以后2天就寄过来，2天哦，美国 AIT 用那个信封用挂号寄过来，然后上面签证5年，然后他上面有注文 TWN 哦，用这张身份证申请了第一张的签证。他是第一个，然后他就去美国了，哎呀，他的爸爸朋友那天看到我们有来找我们，有讲这个事情啊，这个事情那时候我们知道，但是不知道是谁，不知道是高雄的谁，我们不知道是高雄，我们是高雄州嘛，啊，结果那个是屏东盐埔人，他来找我们，他看到我们旗子浮出成立后，他来看，他讲这个事情，哎呀，所以哦，我们这身份证很多去关岛啦，去哪里，只要进入美国的，几乎都知道。都 OK 的，所以你们放心，这个是100%的啊。至于像台湾国或者是美国台湾政府发行，都假。他们我们有发行的，没有我们有要依据那个什么法什么在发行的，不是乱讲的，哎呀、啊，其余的千万不要办，免几百卖办，那都假啊，哎呀、啊，我们是有晶片，我们有晶片，去日本了、哦。去日本目前，因为我们现在是美国军事占领，咱是伊的，等于说美国国内，哎，咱算伊的，所以现在去美国，你们要办签证什么，他会多叫你多填一个，最近呢，他叫你多填一个身份证字号。你去国外护照，你去到国外以后，你不必给那个国家你的身份证字号，因为身份证号是咱的内政，好、哦，咱国家代志，内政部的，好、哦。是我们内政官的，不是属于外交，所以你们护照号码后面会有个，护照号码就是外交那个没有，会有个你们出国后就用以护照号码为主，那、啊、想要多多 keep 个，你要多一个身份证号码，哎呀、啊，你懂意思吗？就属于他的内政，一定要待机啊，哎呀、啊，是这2-3年才增加的，所以电子免签有没有？你们去电子免签那些，好不好？用电子签证，好、哦，去 AIT 官网用电子签证的时候。就必须用那个多一个身份证号码，去到日本对了，唔免就干了去遐安尼啊，还有之前那个日本不是福岛那个
核能，对不对哈？然后他不是美国有很多那边公民要回美国吗？然后他们过境台湾，对不对？我这边小蔡，你那边有资料吗？那个AIT 那个海关的，麻烦一下，我资料没有那么多，他那边有，对，AIT 的那个官员直接在台湾的海关直接控制，这个你们没有注意到，直接在这在机场，海关是一个国家的大门哈，跟各位介绍一下，海关啊是一个国家的大门，这全部美国公民啊，他们从日本然后从台湾再出境 ，AIT 电脑一拿，台湾的海关全部不能用，全部他们控制。咱的大门美国在控制呢，你台湾人敢看有？真的啊，对吧？你为什么如果去到一个你是一个国家的话，你不可能让你啊？这问到呢？我为什么美国等到安尼啊，手提电脑拆掉啊，就过也过他的关，台湾的没有人可以干涉，哎呀，外交部蛮不敢恭维，没有一个地方可以敢讲话，哎呀，你们没有注意到这一篇没有哈？这个必须要上过我们台湾法律、台湾民政府的法律，我们才有办法讲给你们听。AIT 直接控制，而且那个 AIT 办事处那边就没有作业，全部都来这边，为了他们要把他们美国公民撤回美国，对呀、请问。属于美国哦，不对，我们不属于美国的公民，不是，不是。你有讲足简单呢？二次世界大战，美国甲日本休战，美国赢。咱这个土地迄当阵是日本天皇的，伊为遮离开啊，战败人家联主党8月15就宣布投降，伊就离开台湾了嘛。这个美国，这个土地是美国军事占领，以美国正当土地，伊是来只占领安尼，但是伊无来，伊叫老旧的过来安尼，至于你讲身份地位，先别讲，也讲咧，有时候不啥啥，因为法律要很清楚。你要讲这个是大概七十几岁以上的老人家，是80岁，他们相当清楚，当时美国跟日本大战，这块土地是美国占领的，伊当初也袂老旧，也袂过来嘛，伊就了解是美国赢的啊。美国轰炸台湾啊，1945年4月1号，日本天皇在台湾下诏书，好，下诏就是实施宪法在台湾，从4月1号开始就变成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啊，8月15投降，刚才在西国包围，伊若无宣布迄个诏书在台湾实施宪法，我讲这地土地阁是殖民地，殖民地就害啊，美国阵营对吧？美国的手段我就不要，我要把你卖给中国，我就跟他利益分赃，我就不给他，和中国签条约，就是随便他那个，就查理讲四月一号下诏书，这个土地已经变日本天皇的啊，就是按那挂都挂不出来，日本天皇无也嘛无法度，血脉就是他的，这是战争法里面规定的，国际法里面规定的，所以讲这个土地，中国嘛在一块无可能提回去啦。不可能，就算日本天皇，再割出去马西爷啊，就割不掉了。这是战争法规范的，如果没有这样子战争法规范哈，我讲美国全世界拢美国的，你听意思不？对，拍拢是我的，全世界拢伊的控，拢伊的啊。这是国际法的规定，1880年那时候马破仑时代，那就是战争，打赢的就是我的，但是会世界大乱啊，所以后面就。有一个人设立一个国际法，就是说，如果是本身我的土地不是殖民地的话，就算我只能先让你占领或者是租或者怎么样，就是挂不出去对吧？是这种意思。我们今天就上到这里，各位没有什么问题？50分了，对不对？好，如果没有，我们就上到这里，谢谢大家。